2022年时使用的17公厘混凝土模板，还不如现在的先进。那时候在支设好模板并绑扎钢筋完毕，灌浆混凝土前还需要喷隔离剂来方便后28天后拆模。3年后的今天，已经有可以不需要喷隔离剂的模板在市面上了，也就是灌浆混凝土前不需要喷洒隔离剂了。看来永远有聪明的生产厂家比客人多想一步，各种行业的从业人员从来没有放弃追求卓越，总有办法让客人更加喜欢自己的产品，或者由不喜欢变成喜欢。当业界不断更新进步，客人也会更乐于接受新产品，推动整个行业向更高水平发展。